者会即将开始，现场请准备。5、4、3。大家早安。从昨天开始一直到今天，我们受到台美台风外围环流以及东北季风的影响，在基隆北海岸、宜兰这边降雨已经非常的明显，而且有局部超大豪雨发生。我们预计在今天这一段时间，由于台风外围环流持续影响，东半部还是会有局部性大雨或豪雨出现。我们先从累积雨量图上面来看到这一段时间的降雨哦。从累积雨量图上面，我们可以看到比较明显的降雨，主要是集中在双北地区、宜兰以及花莲地区，其中在基隆北海岸、宜兰跟新北市局部地区，其实累积雨量有超过500毫米啊。目前最高的累积雨量从23号累积到今天早上10点，是出现在台北市的擎天岗、阳明山山区，累积雨量已经来到1188毫米了。另外是在宜兰的南澳的山区，也有800多毫米的累积雨量，而基隆市的暖暖累积雨量也突破到600毫米以上。我们预计随着今天东北季风会逐渐的减弱，开始是改由东南风，也就是台风外围环流的影响为主要的降雨的原因，所以在基隆北海岸、宜兰跟大海的这边的降雨会在今天上半天开始逐步的缓和，因此气象署呢预计会在今天的11点前后解除大规模豪雨的强化预报作业，回归到一般的预报作业。不过我们要提醒，这只是降雨的剧烈程度稍微缓和而已，在东南风影响底下，东半部恒春半岛还是容易有大雨或豪雨出现。我们从雷达回波图上面来看到目前降雨的状况啊，可以看到目前由于开始改吹比较偏东南风哦，所以比较多的回波以及降雨的讯号是从东南部的外海慢慢往东半部陆地移进来。那在过去几个小时，一个比较强的降雨区域是出现在宜兰这边，有比较强的对流云系通过，所以带来了比较明显的湿雨量。不过随着对流云系逐渐的北移减弱，整体的降雨有逐步趋缓的情形。现在反而是在花莲、台东到恒春半岛这一带，对流云系发展的相当的旺盛哦，雨势预料在今天的白天也会变得比较明显。所以从目前的定量降雨预报的趋势图上面，我们可以看到，在今天的白天，在北部以及在宜兰这边的话，降雨上尤其是在北部有明显缓和趋势。不过在东半部这边的话，其实还是容易有局部性的大雨或是豪雨出现。宜兰这边降雨还是比较明显，不过在花莲、台东、恒春半岛，尤其这些地方，可能降雨呢也会变得比较明显，甚至会比昨天还比较大的区域哦。所以在这个地方东半部、基隆北岸还是要留意，可能会有局部性的大雨或豪雨。这样子的降雨呢，到了今天晚上会逐步的趋缓。不过我们可以看到，在东半部其实还是有可能有区域性、比较局部性的大雨或豪雨出现了。那一直要到明天，台湾这边的话，东半部还是容易有一些阵雨，也是偶尔会有一些较大雨势。那明天比较要注意的是，在西半部地区，在中午过后的话，比较容易有午后雷阵雨发展起来。那尤其是在中部、北部的山区，还有南部的地区，很有可能在中午过后也会有局部性的大雨出现。我们要提醒虽然明天台风已经逐渐的远离，但是台湾附近水汽还是蛮多的，所以在明天午后雷阵雨可能在持续到傍晚之后，到入夜，可能各地都还是会有零零星星下雨的现象。那到了晚间的话，那午后雷阵雨就减弱了。好，所以在目前的降雨的状况来看的话，今天到今天晚上，可能东半部这边还是要留意有局部性的大雨或豪雨出现的情形。风的部分也是这一次在台风外围环流以及东北季风上影响上比较明显的天气现象。那我们在过去这一段时间，包括在恒春半岛出现13级的阵风，兰屿有14级的阵风，各沿海，尤其是在中部的沿海，普遍有11级的阵风哦。那今天的话，风力会开始逐步的减弱，不过还是容易在云林以北到桃园的沿海空旷地区、恒春半岛、澎湖、金门跟马祖还是容易有9到10级的阵风，尤其在澎湖甚至还有11级的阵风哦。所以我们还是持续针对这些地方发布陆上强风特报。整体的风力呢，要到今天晚上才会进一步的缓和下来。不过我们可以看到，在明天，包括在澎湖、马祖以及部分的北部的沿海，还是会有较强阵风出现。
风势上有逐步减弱趋势，但是浪的部分的话，减弱趋势就比较慢了。今天当然各沿海的浪高都普遍有来到3米以上哦。那到了明天，虽然风势上已经逐步的减弱，但是我们可以看到，其实在各沿海浪高都还是容易到2到3米左右，甚至一直到礼拜天这一段时间，在南部跟东半部的沿海以及澎湖，还是容易会有长浪发生的。所以在这个周末，虽然整体天气变得比较稳定，但是在沿海的浪还是相当的大，前往海边活动务必要特别注意安全。而至于未来1周的天气的话，刚刚有提到了，在26号水汽还是比较偏多的，所以在东半部地区容易有下雨。那午后西半部地区也会有午后雷雨出现。那尤其在南部跟中北部的山区，容易有局部性大雨发生的状况。那甚至降雨会持续到入夜，都还是会有零星阵雨的情形。27号水汽会逐渐的减少，不过环境上稍微有些东北风，因此北部东半部还是会偶尔会有些零星的阵雨的状况。下一次东北季风增强，预计会是在28号，届时迎风面北部、东半部的降雨也会增加。而另外在温度的部分的话，也是呈现有比较明显的变化。在今天开始，东北季风减弱了，所以我们可以看到白色代表北部跟宜兰的气温趋势，在今天的温度会回升到大概28、29度左右。那到了礼拜6、礼拜天，甚至会来到30度的附近。下一波东北季风增强，预计是在礼拜1，我们可以看到在北部、东北部地区天气又是明显转凉的状况，甚至到29号、30号，其实在北部台北这边的低温有机会来到22度，我们不排除沿海空旷地区可能会有比较接近20度的低温，所以温度在后期的部分的话是有比较明显转凉的情形。而至于后期的天气的话，其实还有另外一个不确定的因素是今年第21号台风啊。我们来看一下，就是在今天早上8点的台风的路径图。那原本影响我们的韩美台风的话，在今天到明天会逐渐的往南海往西前进，所以逐渐的远离台湾。那在今天早上8点，是在台湾的东南东方大概2700公里左右的位置上，有另外一个热带性低气压已经发展成为今年第21号台风康瑞。这个台风预计在28号、29号的时候会逐渐的往西前进到菲律宾东方海面，届时可能会有逐渐北转朝向琉球方向前进的状态。但是我们可以看到，因为这个是预报上好几天之后的事情，所以整体台风中心的潜势范围还是蛮大的。我们还是有一些资料，它可能是北转位置会比较接近台湾，或者是另外一些资料北转位置离台湾会比较远的状态。所以在后期的路径上面，我们气象署会持续的观察。那无论目前的台风的话，在以这条路径在台湾东方北转，台湾这边大致上下周都是比较偏东北风的环境，所以就是北部跟东半部降雨会比较多，天气在北台湾也会比较凉。最后我们还是要提醒呢，虽然在11点左右气象署将解除大规模豪雨的强化预报作业，但是东半部地区以及恒春半岛在今天还是容易有大雨或豪雨出现，所以还是要提醒大家多注意最新的警特报资讯以及最新的气象资讯。以上是今天上午的豪大雨的大规模豪雨事件的说明。